错的话，为什么？那您之前说过，曾经说过要负起全责，那您同不同意下台负责？第二个问题是提到说，刚刚你有说军方的直升机要少买15架，那这是不是挪用军方的预算去采购其他比较当前比较急需要用的救难直升机的预算？这个预算什么时候要编列？好，首先关于我们有疏失的部分啊，这一方面我们看到了一些，就是我们刚刚说的，有的速度不够快，有的程序比较乱，我相信应该还有别的我没有看到的，所以我说必须要进行调查，但是我们希望调查呢能够在现阶段的工作完成之后，也就是可能还需要一两个礼拜，那么这样的话比较不会影响他们现在进行的工作。另外呢，我看到了媒体的民调有很高的比例要我下台，我刚才说过了，在这个时刻许多民众对于我们救灾工作有许多不满，我深刻可以体会，因为我前前后后也到灾区很多次，了解民众的想法，也知道我们有许多应该要检讨改进的地方，但是我觉得我身为总统，尤其是在此时此刻，应该要把这个责任承担起来，也就是说往后安置重建路途还很长，我不能在这个时候逃避责任，因此我还会继续的来完成我的任务，让民众知道我可以做得好，也希望到时候大家再来评价我。民事律律总，抱歉，您刚有提到说那个未来将会以安置与以及重建为最主要的任务，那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在一些相关报道上，其实我们可以发现民间对于灾民的一些，就例如说发放慰问金或等等相关的帮助，反而比政府还要来得快。那在您一直强调说在什么帮助灾民或者说一些相关程序上都依法来做的话，会不会说又对于这个灾民来说，对他们来说又是要经过长久的等待，那现在其实这些灾民他们最需要的就是立即而且直接的帮助，那政府在这一方面甚至是期望总统你在这一方面能不能给他们什么样直接的帮助？有关这个要发给民众的那些补助啊，我请邱副院长来说一个说明。我简单的总统副总统各位媒体朋友，我简单的把这个灾民急需要的这种政府的救助做一个简单的报告。第一个呢，在收容所每个人可以领到5000块，那么就由这个赈灾基金就是交给红十字会对不起，这是红十字会来付的，我们协调红十字付，所以他是分3天，昨天开始已经付了，所以3天之内会付这个每个人5000块。第二个呢，就淹水的部分淹水的部分政府他现在是有2种措施，一个就是超过50公分的话，每户2万块，这是政府给的另外呢，地方政府要付的话还可以另外付，但是这个钱不够的话，我们中央政府来支应。